一会儿哥们要放烟花表白了，啊，你找个机会把甜甜的支走。电话咱们随时通着，你听到啪的一声，你就点上。好，有没有问题啊？哎，豆豆，豆豆，咱去买点饮料吧。这不有吗？多买点，多买点。我们不是要去买喝的吗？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一哥要跟丁香鱼表白，让我来给他放烟花。啊，他真要跟丁香鱼表白啊？是啊，他多主动啊！哼，他当然主动了，他可是情场的老手。不过我倒觉得他这回是认真的。哼，当然是吧。小雨，嗯，我想你已经明白我的心意了，现在就差你的表态了。我不明白。那我再跟你说一遍吧。自从我第一次遇见你，我就深深的爱上了。我每天晚上睡不着觉，吃不了饭，我每时每刻都在想你，我连呼吸都是在想你。所以你必须要成为我女朋友，不然我活不下去了。不行不行，太肉麻了，我听不下去了，我去趟卫生间啊。哦，好吧。现在你明白了吗？哦，明白了。你干嘛？我还能干嘛？你吓我一跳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不是来找我的。我是来给李迪放烟花的。那你去吧。你又臭着脸。谁臭着脸了？你今天臭了一天的脸，我说你了吗？我什么时候臭脸了？从昨天到现在，莫名其妙的。我莫名其妙？你跟惠子才莫名其妙吧。我跟惠子怎么了？你跟李迪才莫名其妙。我跟李迪怎么了？我跟李迪是好兄弟，你跟惠子是好兄弟吗？你还把我给你做的冰淇淋给他吃。他给我要我没给，倒是你们，又是搭帐篷，又是抓鱼，又是牵手的。我们那是游戏，你那是游戏吗？还说我莫名其妙，我心里清楚得很，我才不会把冰淇淋给别人吃，更不会随便给别人做冰淇淋。我。点卡的真准。一开始我以为我离不开冰淇淋，现在我才发现我离不开的是你。在夏末里相遇，做我女朋友吧。烟火在这夜空绚烂的抬起头，那些懵懂无措都送给这晚风，要相信我们能在一起，带着笑容告别是不难过的你和我。
是的。